为心情。我先问你什么时候要出柜好了，好不好？可见我是个 range 很广的演员，亦正亦邪。哦，能同能异。有台剧《公务员》之称的艺人陈家奎一上台，马上许愿导演、编剧能爱用他。他出席公广集团入围茶会，也是爆出疑似婚内出轨后，首度露面，被问心情还好吗？很平稳啊，就准备接下来的典礼。那因为今年还有金钟的红毯主持嘛。所以这礼拜是紧锣密鼓在准备每个细节的。低调不谈私事，但大家还是关心新闻事件。上礼拜爆出来的新闻，就是有一场。那这个已经回应过了，就把今天的焦点放在入围者。这么多精彩入围者，强调就以先前回应为主，也就是一律盖瓜承受前妻的情绪与不舒服。但确实也跟陈家奎说的一样，今年台剧大爆发，金钟五期入围名单超精彩，像是谢盈萱光是后就以两部戏入围，真的觉得在这那个阶段得到的肯定就已经蛮开心跟感动，所以其他的就看评审了，就是手心手背的概念了。对，因为也不一定是我。而同场的还有吴康仁，以斯卡罗入围金钟奖最佳男配角。因为斯卡罗在我心中有一个位置，就是你曾经拍过这部片感到骄傲以外，其实他还隐藏了很多，除了文化以外，还有就是回到我们人本身。一旁的导演曹瑞元也透露，现在也正在写斯卡罗后续的故事。毕竟这类型的时代剧对台湾尤其重要，要能让世界看到台湾的模样。颁奖典礼倒数，观众期待讲座得主。TVBS 新闻李伟华、徐云婷台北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